可飞，我想学做菜。真拿你没办法，就教你一下吧。不过先说好了，我的教学可是很严格的。就先从刀工开始吧，我来给你演示一下，看好了，别眨眼。怎么样，看清楚了吗？好厉害，我来试一下。让灰心，失败也没关系，这个还是有点难度呢。啊，我的衣服！我不是故意的，一不小心砍偏了。不过你现在腾不出手来，那我岂不是可以？谁说腾不出手就没办法啦？下次不要忘了，我还有尾巴呢。